别动，他在看我，好，他走了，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别过来，没有，他没追我们，他没追我们，他没追。那个你头顶走啊！没看到，他在那楼顶。走了，他没看到你，我操！他在你头顶跳起来看了你一下，他走了，追谁了？不想招你。追我们吧。在你们那个房顶，能看一下吗？房顶。在你们那个房顶，B 哥，房顶他追他们了，上来，B 哥可以上来，来。走。他去屋檐了，去那个外围追他们了。能不能旋转跳？阿肯，旋转跳你成功了，你就是神，你过来挡他，他就掉了。别旋转跳，在老三后面，你直接不走吗？能不能旋转跳？阿肯，你没了，阿肯，他跑上二楼，死追你，阿肯，死追你，快走！不了。他在一楼，他没上二楼，听我说，他上了！右边！为什么你来2楼死啊，阿肯？我他妈以为那里能上，我操了！小胖，我2楼死。小胖一顿教。2楼是出不去的，跳不出去的。他往我这带，给我整不会了。这又不是修电，我又没有修电机。不是，我以为他那个2楼可以上的，你知道吧？操了！我操，80咯！阿肯一个没抓 ，B 哥一个没抓，但是 B 哥死1次，阿肯死2次。我操，阿肯！等一下开三爷，我装个。好。别人又不是抓你，你刚才直接跑，不可以了吗？非要去旋转跳。好。我也搞不明白。我们看到3、2、1，进，对不对？别人又不是抓他，他抓景哥，我操！我去旋转跳了。你去吧。好。咱们每个人一个。我能拖他个。实时爆点。我能拖他个半分钟。好。我在他头顶了。他还在家里挂机是什么意思啊？他动了。他只过一次啊。他直接不管我了，他知道我这个点，他到不了我，他直接去哪了？直奔你们那儿了，在三爷脚下。大哥，他从那个点可以直接上来了，那个潜艇那里啊。我他妈藏起来了。房子那边可以直接跳那个。这围墙的，你别他在我这边，在我这边，别他看到，在我这边。房子了。三爷，我帮你看，没事。他追三爷那边了。三爷，你别动，他在你头顶，别动，进。三爷，追你了，三爷，快走！看不到了，三爷，我慌死了，头都跳下去了呀！死追你，三爷，死追你，10几个身位吧，看不到了，房子挡住了。追了。没追，三爷不在管道里，没跟你进管道。三爷在你后面，他丢失你了，哎，他丢失你了。他可能要跳2楼。有理智了。不是，他为什么能知道我呀？大哥，你过来。你怎么往这看？你妈的，你看这个呀？那时候看到你了，应该。我操，那个傻屌！你问一下。你往这看干呀？好难，我操！你问一下。大哥，你蹲这儿，我帮你看。我2个卡着，我在那笑着。我操！玩这招。在那个二楼，在在我脚下，他们家复活。我追老三了，追着，看到阿肯了。阿肯不动，我就傻了。你干嘛不动啊？不是，别过来我这，他就找不到我，你知道吧？围墙。对。人才。好了。